咳嗽的原因有很多，支管炎、慢性咽炎以及肺炎等都是引起咳嗽的常疾病。可咳嗽不一定是肺部不好，但是肺部不好是致人感冒以及长期咳嗽。目前我的空污染也比重大量通过人呼吸道入到肺部，害肺部健康，所以保肺部健康迫在眉睫，等出了才治。而在日常生活中，我可以通过一些食物肺部行保。以下4食物就有着很好的清肺化痰效果。1. 果。果有着高的质，人性的奇神仙果。果不但可以清解毒，同也可以止咳化痰。另外，常抽喝酒的人、出口臭、阴沙以及口渴等，也可通过食用果行治。因此，长期吸入以及霾的人群，可以多吃一些果肺部。2. 蜂蜜。蜂蜜的功效非常的多，基本上任何年段的人群都可食用蜂蜜，做最好的生食品之一。蜂蜜不能美容，可以滋心肺，促人排出毒素。于长期抽的人而言，蜂蜜可以很好的保其肺部。3. 薄荷。薄荷有着的止咳化痰的功效，常的止咳化痰物如西瓜霜、止咳糖脂的物都含有着一定的薄荷，而天然的薄荷更是治咳嗽、化痰去的食物。人在感冒咳嗽、了清嗓化痰，常常用薄荷泡茶喝。4. 果。俗一日一果，生我。果有着改善呼吸系、增肺部功能以及提升身体抗力的效果，因此多吃果能保你的肺部免受污染。特于硒的人，果中的元素能有效的防硒的危害。另外，除了可食食物清肺化痰之外，人平日可以通过以下几防咳嗽。1. 增衣被。天容易使人住，而致人感冒咳嗽，因此人要跟天的化增阴物，晚上睡好被子，避免着。2. 保充足睡眠。睡眠是人各器官以及能恢的最佳期，平日要做好合理的作息安排，保充足的睡眠，能良好的行恢。3. 少吃海。过多的肉、蟹等海食物过度刺激人的呼吸道，而引起人咳嗽。同部分人群过敏，食用后出烈的咳嗽反应。4. 加。防咳嗽的最好方法就是提升身体抗力，平日加深，通过慢跑、羽毛球以及瑜伽等提升免疫能力，防咳嗽有着很好的作用。最后，油污引起咳嗽的原因相：久咳不愈的人在生的指下、行抽血、胸部 CT 等目的查，快找出病因、症用及消除病灶。